赵四最近回国了哈，非得求我给他看家。我这个人吧，责任感还特别强，没啥事就来一趟。话说回来哈，我这林肯领航员也买了半个月了，还没跟大家仔细看一看呢。这是个全尺寸 SUV 啊，老婆行了，嗯，睡得好不？一般，没有咱自己家舒服哈。真是为了给石老师看家呀，辛苦我们舅姐了。为什么我最后选择买这么大个玩意儿呢哈？主要是为了家用能装啊，后屁股呢哈，特别是那一排灯就完全长到我的心巴上了。但说实话，这个内饰吧还是有一点点老气。这个座椅呢哈，就喜欢的不能行了，没有它不能调节的地方。细到什么程度呢哈，看那左右半拉屁股都能分别调角度的。后排空间呢哈，可以说老舒服了，到时候舅姐就带着孩子坐第二排。第二排既然有了中控呢，第三排上车就有点麻烦了，说一按这儿，哎，把它一扒拉开就可以上去了。第三排空间真是老大了。两个车对比最后让我决定买这车的原因，就是第三排它是可以往后靠的，要是玉皇大帝的话就是直背的，些许有点不舒服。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原因哈，第三排是可以放儿童座椅的。这就意味着这个车能装四个儿童座椅，虽然我们也用不上，除非开幼儿园。反正全尺寸的家庭用车嘛，你们也懂的，拉人拉货拉狗全都贼能装。但是我瞅那后备箱空间也不太大呀，你要是真拉特别多东西的话，这都能放下，看着全都能放倒。如果你还不够的话啊，哎，还可以把第二排也放倒。这还是不直观呀，我怎么觉得跟正常车也没差多少呢？就爷，你这人就是犟，过来我给你演示演示来。我们随便借用啊，借用石老师家的一些道具，这凳子都挺占地方的，对吧？劲都不费，看着没，都能站到车里边。这能说明什么呢？哪个车放不下两把凳子？你这人老挑战我。哎呀，这是个啥呀？不是个空袋吧？哎呦我去 ，iPhone 15。有货有货，噔噔噔噔，我去，真是还没开封呢，嘎嘎新的。哎呀，你都用上新款了，你都多长时间没给粉丝发福利了？瞅瞅我这个就是左下角领的啊，这回我联合了游戏厂商给粉丝准备了苹果15和 Mate 60哈，想要哪个呢？咱们自己选。你这不是那种拉人助力或者要看广告的吧？那不能，左下角上去就能看到领取页面哈。你说说你还想放点啥吧？那个按摩的，这么点个玩意儿轻松放下，这个中也可以。我就不信这个包它能塞下。这个呀、啊，这个我得试一试，这个不好说。哎，这个衣架比较占地方，比较。说服力，试试花，刚发现花旁边怎么有个摄像头呢？石老师，屋里有什么好看的？我猜你这个85寸的大彩电肯定装不下，主要是没人跟我抬，可惜了。但是这个带鱼屏显示器我应该一个人能搞定。我喜欢这个熊，这熊可以，这熊可以，又轻又占地方，这个挺能装的吗？一点问题没有。还没装满，还没装满，我去看看还能拿点啥。来日方长，再说过两天我妈我爸搁这说，这玩意儿给他留心。